常讲人生是缘分，但是婚姻是长长久久，经营不一样啊。希望你们呢看到我们这样的一个榜样啊，你们呢也能够好好经营婚姻。就像哎呀，你远从俄罗斯来到台湾，你放心，爸爸妈妈呢一定会好好照顾你。希望哎呀来到我们徐家啊，能够更开心、快乐、平安、健康，好吗？哈、啊，非常感谢你们对我的照顾，养了个那么棒的儿子，很孝顺。太好了，太好了！你们是我们两个的最大的一个典范，就是我们可以看你们，然后跟你们学习。希望大家都能够常常相聚，这是我最大的愿望。亲爱的新娘，出生的时候你几岁？出生的时候我5岁。对了，好。父母见面是哪一年？几月？2015年，我记得4月。对了，不然呢？不然呢？好的，你的新娘在那边，在这个门后面。是她吗？迷你新娘，接受吗？是她吗？好，还要很多钱，她还要，可以，爸爸说可以。哈喽，哎呀。可爱，很漂亮。Дорогие папочка и мамочка, прежде всего, мы вам благодарны за жизнь, которую вы нам подарили. Это самое ценное для нас. За вообще возможность жить.Ни о чем не беспокоюсь, путешествовать по миру, быть на Тайване, а за вашу поддержку, которую вы мне оказали тогда. Конечно, блин, за вашу любовь, которая без всяких условий и без всякого осуждения, потому что вы, как родители, хотите для нас только самого лучшего. 亲爱的爸爸妈妈，谢谢你们，就是让安雅一个人来台湾，就是我知道你们非常舍不得，还是让安雅一个人来台湾念书。然后我很幸运的遇到了安雅，请你们放心，我会一直这一辈子一直好好照顾安雅，爱安雅。就是看到你们就觉得很幸福的一家人。我希望我跟安雅以后也可以像这样子。Don't worry. 爸爸把权利给你了。好，这个检查一下是谁大谁小。哎呦哎，来，小，我看，我们来检查看看这边，这边拍个照片好不好？看看谁咬的大，谁咬的小。
你们从现在开始就绑在一起，我们祝福你们，祝你们幸福，祝你们永远的爱情。现在你们会变成一个家人，一个家庭，那就希望你们永远在一起走一条路。讲人生是缘分，但是婚姻是长长久久，经营不一样啊。希望你们呢看到我们这样的一个榜样啊，你们呢也能够好好经营婚姻。我想哎呀，你远从俄罗斯来到台湾，你放心，爸爸妈妈呢一定会好好照顾你。希望哎呀来到我们徐家啊，能够更开心快乐平安健康，好吧？哈、啊、非常感谢你们对我的照顾，养了个那么棒的儿子，很孝顺。还好，你们是我们两个的最大的一个典范，就是我们可以看你们，然后跟你们学习。希望大家都能够常常相聚，这是我最大的愿望。